嘿嘿嘿，今天又来红花湖溜车了，平均17%的坡度，最大21%，Strava 记录47秒。今天人好像特别多，前面的兄弟已经先撞壁了。听见我这整车一响，就知道坡度多陡了。别人推车，我骑车，这一响真带劲。这响声估计路人听了都怕了。车架交响曲就是不一样。看来前面的兄弟要熄火了。这个地方电动车、电机都能给你烧了。先走一步，爬不了一点坡，终于到顶了。唯一一个比汽车快的地方。这地方停下来基本没得再上锁，是一个很考验走位控车技术的地方。终于到了。